当然是骨子里面的有点的，你看到这种敲敲打打的东西你就觉得就很熟悉，这个很奇怪，以前没感觉，现在时间久了越来越有感觉，就是这个骨子里的东西啊，好像是五金出来的东西就离不开一样。然后上手也很快，一个产品随便拿在手上，很容易就能够解构的出来这个产品怎么做的，就算是没见过，其实大概也能明白它是怎么做的，大概要多少成本，真的是。所以说，反正回来以后觉得也想尝试一下，就主要有一些产品要做嘛，对，然后刚好看到这个产品呢是这样子，那时候其实作为门槛也不是很高，然后自己也不是说实力很雄厚，是不是、啊？那么也觉得可以尝试一下，从小做起，那我们就慢慢的开始就往这个方向去走。我父亲他们原来以前做的是工具类的东西，然后再后来就调整做这个做这个产品。然后我也想到那时候他们有这个勇气说选了一个纯外贸的产品。那什么？那基本上手工做法行。对，设备也比较落后，确实比较落后。然后到后来呢，就慢慢的调整，用了一些好一些的设备。原来是有个手工做的焊接，后来我们在焊接上面钻研比较深，把它做成激光焊接，这个东西就不一样了，对产品的品质的提升就。